你要是再多骂一句的话，我就给你一大耳刮子。这事儿要是传出去的话，可真是好听。哼，走！哎呀，快点走，快点儿！走！哎，别打了，姑娘，快点儿！哎呀，此时此刻，我把你一刀两断，四下无人，神不知鬼不觉。哼，哎，你就认命吧。杨兄弟，啊，你认贼作父，又要拜那个欧阳锋为师，你当真不想走正路了吗？你才认贼作父，你才不走正路呢。你是蒙古的金刀驸马，我父王把我从小养大。你可以做黄老邪的女婿，我为什么就不能拜欧阳锋为师呢？杨兄弟，我想劝你一句，你少废话，谁是你兄弟？谁是你兄弟？咱们父辈，你少说这个。你临死之前有什么话说，你快说吧。你居心不良，我没什么话好说了。只可惜我功夫低微，不能替我师父报仇了。你尽管下刀就是了。哼！哦，等等，你别指望我饶你。我不是要求你饶命，我只是忘了告诉你一件事情。木姑娘在沅江。你说什么？我们在沅江碰见木姑娘，她已经准备要出家为尼了。她很挂念你的。如果有一日你能一心向善的话，你就去找她吧。好了，动手吧。孽障！邱道长，你认贼作父，忤逆师尊，杀害兄弟，你还有什么话讲？要不是看在你死去的爹娘份上，我一剑捅你个透明窟窿。你跟我回重阳宫，我关你30年，看你学不学好。你杀了我吧！你真是我的好徒弟呀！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康儿，跟我走，放他走。杨康，别忘了我刚才跟你说的话。杨康，你跟他走了，就是本门的敌人了，你知不知道？现在这儿呢有碗南瓜，你是自己吃呢，还是我喂你吃啊？我不饿，你个小妖女！哼！你现在不管叫我什么，我都不会生气，因为我知道你腿疼。不过我要让你多疼一会儿，那也不能不吃饭呀。柯大侠赏了一碗南瓜给你吃，你还不吃啊？我吃啊！哦，吃！是英雄好汉呢，就把他给拔出来。不喷血而死才怪呢。不过你得先写一封遗书给你的好徒儿，告诉他你可不是我害的。你小妖女！你还不赶快去找点清水来？快去！是。疼吧？你这个小妖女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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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叫了，叫的人烦死了。我就要叫小妖女。好啊，小妖女！你要是再叫，我就给你一个透心凉。谁叫你跟我智商？你给我滚得远远的！别再说了，你要是再说的话，我就给你一大耳刮子。这要是传出去的话，可是非常好听的。姓柯的，被人冤枉过吗？
小妖女，你到底安的什么心呢？其实像你这样的人，冤枉我和我爹，多来1000个我也不怕。可现在靖哥哥也冤枉我，靖哥哥冤枉我，就是你这个做师傅的不对。所以我现在也要让你尝尝被人冤枉的滋味。这是我们桃花岛的穿肠15丸，你要是英雄好汉的话，就不要吐出来。看什么看呀？你是个瞎子，怎么可能看到我呢？你凭什么又救我又给我治伤？你到底存的什么毒心？你说呀！不让你死呢，自然是有用，所以你就不用那么着急。我还以为你真的不饿呢，不过现在南瓜没有了，所以我们只好赶路了。走。是。快点儿！小妖女，你快把我放下！就快到你家了。小妖女，别叫我。这是什么鬼地方？到了铁墙庙了。姓柯的，你为什么不到村里去借宿啊？村里是我2弟、3弟、4弟、5弟和7妹的故居，他们的灵位在此，我敢去吗4张机，鸳鸯之久遇双飞，可怜未老头先败。春波碧草，小寒深处，相对浴红衣。你说这个王铁枪威震当世，到头来还落得个为人所擒，身首异处，又逞什么英雄，说什么好汉呢？哎，这杆铁枪只怕还当真是铁铸的。那自然是铁的，难道还是假的吗？姓柯的，我弄丢了你的铁杖，一时半会儿也赔不了你。要不然你就用这根铁枪当你的铁杖使啊！你，开玩笑的，你还信啊？吃吧。姓柯的，给。这是什么？还你的铁杖。铁杖。你怎么哭了？是不是想你6位兄弟了？是啊，我们7兄弟从小总在这铁墙庙玩，以后我们又一起
一起闯荡江湖。现在你们走了，而我却没有本事给你们报仇。我。 怎么还不动手？怎么，你没睡着？反正我靖哥哥也不要我了，还不如让你一杖打死算了。我怎么能杀害自己的恩人？可我那6个兄弟又与我血肉相连，我怎么又能不报仇雪恨呢？哎！ 都是老天的错，看着我和靖哥哥好，无端端的生出那么多事儿。欧阳锋，欧阳锋，怎么办？这个老毒物来了，我们2个可对付不了，我们先找个地方躲一下。好。来，赵王爷。 今日烟雨楼之役虽然无功，但也大挫敌人的锐气啊！玄奘先生主持全局，那是抗儿妙计，调集人马一应布置，真是天衣无缝啊！本可以将那群家伙一网打尽，不料迟不迟早不早，刚好有这场大雾，却让群奸给溜了。是啊，王爷，庙中有一堆火烬，还是温的，像是有人在那里待过。不管他，进去看看再说。是，走。 我看这里早就没人了，这堆火呀，也许是过路人驱赶点的吧。好了，大家都找地方歇息吧。真困了，你别说。放在这儿。 欧阳伯伯，床铺已经铺好了，您早点休息吧。早点歇着。小王爷如此礼遇，何以敢当啊！令侄人品又好，武功又高，可惜被那奸人所害。晚辈想为他报仇，可惜晚辈武功低微，心有余而力不足啊。我侄儿不幸惨死，本来我以为是郭靖那小子所为。刚才你转述丘处机之言，我才知道是全真教这帮恶徒。现今我白驼山已经没有传人了，
你心思缜密，行事果断，我就收你为徒吧。师傅，徒儿给您磕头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好一个忠良之后，不但认贼作父，还拜恶人为师。多谢欧阳先生对我孩儿青眼有加呀！哎呀，这克弟无敬师之礼啊，日后必当重谢。珍珠宝物，我白驼山也有一些。我只是觉得这孩子比较聪明，盼着我的功夫将来有个传人罢了。小王失言，先生莫怪。欧阳先生武功盖世，智谋无双，小王爷聪明伶俐，一表人才，当真是家师家弟子。六王爷，恭贺恭喜了！恭喜六王爷，恭喜小王爷！多谢多谢，恭喜！大姑肚子啊！好，好，好，给你拿吃的啊！这孩子，来，不哭了啊！你这孩子，这个傻姑怎么跟这些人混在一起？好吃吗？好吃。哥哥，你说你带我回家，你怎么还不带我回去啊？你听我说啊，你看这么多人都睡觉了，你乖乖的吃饱了以后就睡觉，明天啊就到家了。听话啊，不闹了啊！来，快睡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哪有鬼啊？胡说！哪儿呢？有，我刚才看见鬼伸头了。啊，不怕不怕啊！你看这么多人在这儿，不怕鬼啊？不怕，不怕鬼啊！矮胖子鬼，矮胖子鬼！胡说！哪有什么矮胖子鬼啊？就是有嘛！矮胖子鬼死在婆婆的坟里了，婆婆鬼会把矮胖子鬼赶出来，矮胖子鬼会教你逃命。你再胡说八道，我让爷爷把你带回桃花岛。我不回桃花岛，我不回桃花岛。快睡觉。刚才，嘘，说吧。刚才他说的那个矮胖子，莫不是我三弟？他死在了桃花岛，明明是你爹所害，他的鬼魂干嘛要找杨康索命啊？傻姑虽然傻，但他说这些话肯定是有原因的，先听听行不行？也是啊，你爹在监狱牢不肯杀我，他又怎么会杀害我的5个兄弟啊？你要早那么想就好了。不对，要不是你爹，四弟又怎么会说亲眼看见你爹害死我2弟和7妹？好，我去给你问个明白。问什么？这你就不用管了，你只要站这儿听我说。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什么事？你要告诉我爹是谁杀了我。怎么？你要向那小子当面责问，这样，这老毒会杀了你的。杀了我也不怕，我只希望你知道一切真相之后，告诉我靖哥哥。我不希望他在心里记恨我。是谁？是谁？黄姑娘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爹命我在此等候欧阳伯伯，你们大惊小怪干什么？令尊怎么知道我到这里了？我爹医卜星象，无所不通，沾个9天玄女课，他自然就知晓了。欧阳伯伯，
你知道吗？你害得我爹很惨。我爹在小蓬莱被全真教的人团团围住，你要是不去救他的话，他肯定脱不了身。哎，你爹爹神机妙算，怎么会脱不了身呢？你说的倒轻巧，大丈夫一人做事一人当。明明是你杀了全真派的谭处端，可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老是缠着我爹。再加上周伯通从中捣乱，我爹又不肯分辨是非，当然脱不了身了。哼，不会吧？你爹爹武功盖世，全真派7个小杂毛，怎么奈何得了他呀？全真派的人再加上周伯通，我爹当然抵挡不了。不过我爹让我告诉你，他想了7天7夜，终于参透了一篇文字的意思。什么文字？斯里辛昂伊纳德斯热却须哈虎文波音。啊？小丫头就爱骗人，这些胡言乱语，谁弄得懂啊？我爹已经把这篇古怪文章逐句一出，从头至尾明明白白。哈，那就恭喜你爹爹了。我看过之后呢，还记得几句，要不要我背给你听啊？好。或是身骚动，或是身重如雾镇压，或是身轻欲飞，或时如负，或时奇寒壮热，或时欢喜躁动，或时如有恶物相处，身毛金属，或时大乐昏醉。凡此种种，须以下法导入神通。什么妙法？哎呀，是什么妙法我倒不记得了。不过我知道用了这个妙法之后，浑身毛孔皆悉虚疏，即心眼窥见躯内36物，犹如开仓见住麻豆等，心大惊喜，寂静安快。哎，有何用意？快说呀！过来。所以我爹让我来问你，是要5000字呢，还是要3000字？3000字如何？5000字又如何？那要是你帮助我爹去灭了全真派的人，那九阴真经的5000字我就尽背给你听。如果你不去的话，我爹就托你替他报仇。等杀了全真派的人之后，我就背给你3000字。你爹爹跟我交情平平，凭什么瞧得起我呀？哦，我爹说了，你的侄儿是全真派的人杀的，难道你不想报仇吗？哥哥，你干嘛？你害怕，你害怕，你害怕。你乖乖听话睡觉吧。我爹译完这些文字之后，就和全真派的人动手，还没来得及细细讲给我听。我想，这本旷世奇书不能让他淹没。而且现在只有欧阳伯伯和我爹的性情相投，有承蒙欧阳伯伯看得起，曾经带着侄儿到桃花岛向我爹求亲。如今他却要死在全真派的人手里，所以我爹希望你学了这门奇文武功之后，再教我。呵呵，我怎么知道你背的是真是假？靖哥哥已经把经文都写给你了，你又是1代武学宗师，对照一下，不就知道是真是假了吗？好吧，让我养养神，明天我再去救你爹爹。救人如救火，不如今天吧。我迟去一点又怎么样？好，那明天一早你就去，好吗？好，我歇息歇息啊。来，傻姑。姑姑。爷爷不是带你去桃花岛了吗？你怎么又到这儿来了？我不跟爷爷玩，爷爷一点都不好玩，我要回家去。哦，那姑姑知道了。是不是那个姓杨的哥哥带你来的？你怎么知道，姑姑？杨哥哥对我可好呢。那姑姑问你，爷爷去哪儿了？嘘，不要告诉爷爷我跑了，爷爷会抓我回去，会打我。姑姑不说，但是姑姑问你什么，你就要告诉姑姑，好吗？你可千万不要告诉爷爷啊！他要捉我们，他要捉我们2个回去写字。我写不好，他要骂人，我怕的。爷爷要骂你啊？那爷爷不好，傻姑好。傻姑好，傻姑好，傻姑好。傻姑啊，姑姑问你啊，后来你看到那个矮胖子了吗？我
我想起来了，那天有6个人，他们到岛上去了。江南七怪拜见桃花岛主黄老前辈。大哥，咱们进去吧。桃花岛不是擅入之地，3弟不要鲁莽。吃一包拿一包，外婆说我好宝宝。姑娘，胖子，下次。干嘛？给，啊！不要！请把这个交给黄岛主啊！在下兄弟7人，人称江南七怪，拜上桃花岛主黄老前辈，请姑娘代为通报。啊嘿嘿，大哥，这黄药师是绝顶聪明之人，怎么会留了个傻子在身边？哎，不要乱说，咱们静候便是。给你这个。我现在有事儿，不能见他们。你带他们去精舍暂且住下，我过2天就回来。爷爷，讨厌。那爷爷后来回来了吗？爷爷后来就没有回来了。后来呢？后来这个哥哥和这个爷爷，他们就到岛上来了。这个爷爷的账上有蛇，还给我饼吃。黄药师不在岛上。欧阳伯伯，你能不能再给傻姑一块饼吃呢？了不起啊，真是个聪明的姑娘。你要想问，就痛痛快快的问吧。康儿，不要为难她。我刚刚回到桃花岛的时候，也以为是我爹杀了江南五怪，后来仔细一想，觉得不对。我爹是何等的本事，根本不需要掩人耳目，在墓中杀人。更何况我爹对我娘敬若天仙，不可能把那些人的尸体留在墓中，又怎能从墓中出来不掩墓门呢？吃一包拿一包，外婆说我好宝宝。吃一包拿一包，吃一包。哎呦！哇，爷爷！快点跟我来！快点！快！跟我来，跟我走。老二，你记得来的路吗？哈，大哥，我怎么能记得呢？哎，老三，你记得吗？不记得。好，大家一切小心。好。吃果哥，你吃啊，你吃。哎，这孩子。
哎，二哥，这个黄药师在墓中见咱们，忒也无礼了。大哥，我觉得这事儿有点古怪啊。他呀，要是不怪，那就不是东邪了。好，咱们走吧。哎，走。江南七怪拜见桃花岛主黄老前辈。黄老前辈，打扰勿怪，我兄弟6人前来拜见。二哥，你笑什么？六哥，六哥，二哥，二哥，六哥，六哥，追凤凰，三弟莫走，危险！三弟，二哥，哥，快走，大哥！三弟呀，四弟是谁干的？黄药师，快走！哥，哥。奸贼！我兄弟今日敌你不过，来日必变为厉鬼。大哥，快走！大哥，快走！快走！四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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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四弟呀，四弟，四弟。你杀了江南五怪之后，却放了柯镇恶。柯镇恶虽然是个瞎子，但他的嘴巴还是会说话。你要让天下的人群起而攻之我爹，这个办法倒是很好。你怎么会想到是我啊？这有何难？掌臂黄马，手折秤杆，世上有此功力的人寥寥无几。再加上南溪人死之前又身中剧毒，他在地上画了一个10字。不过刚开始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裘千仞的裘字呢。南溪人这汉子倒也硬朗，被我舌战的毒蛇咬伤了，居然还能找到见你们。欧阳伯伯这招真是妙啊！哎，这可不是我想的主意，这是康儿想的。小王爷，我来问你，穆姐姐给你的那只翡翠小鞋呢？你说什么？朱聪的武功虽然不及你，但是他的妙手空空却是天下第一。他死之前在你身上拿了那只小鞋，如果不是这个东西的话，我根本就不知道小王爷曾经光临过桃花岛。还有啊，韩宝驹死的时候中的是9阴白骨爪，可是我爹从未练过此等武功。
倒是他的企图梅超峰会。小王爷又是梅师姐生前的高徒，我想，其他的事情就不用我说了吧。杀江南六怪一事，我跟康儿精心策划了半天，本以为是设了一个妙局，没想到这江湖公案被你这个小丫头猜得明明白白，就像亲眼所见一样。黄老邪生了你这么个闺女，真是了不起啊！多谢欧阳伯伯。不过现在靖哥哥和我爹势不两立，如果欧阳公子还在的话。 傻姑，你跟姑姑说过，这个杨哥哥对你很好，是不是？啊，傻姑不爱在岛上玩，傻姑要回家，杨哥哥带我回家去。可是你家里死过人，你不怕鬼啊？我家里有鬼，我不回去了。那你告诉姑姑啊，是谁杀了那个人？是好兄弟啊！你快睡觉吧，不然我让恶鬼吃了你！快点！ 好，大家都累了一天了，早点歇息吧。欧阳先生，你也早点歇息吧。傻姑，你杀了我，我来找你讨命了。不是我，是好兄弟傻姑，断腿的公子回来找你了。 不是我，是好兄弟杀的。我躲在门口看见的。啊，断腿鬼，你别找我。傻姑啊，那天那个断腿的哥哥抱的那个姐姐漂不漂亮？漂亮。哎，姑姑啊，你说她上哪儿去了呀？你知道她是谁吗？我猜你肯定不知道。 啊，我知道哎，她是好兄弟的老婆。哦，小王爷，我侄儿当真该死，杀得好，杀得好。这女子疯疯癫癫，欧阳先生岂能相信她的话？哈，令侄是小王爷礼聘东来。 我和小王爷，对他是看重的，岂能无缘无故的伤他？王爷不必过谦。我侄儿如果真的不识好歹，冒犯了小王妃，那他是罪该万死。谁杀的？欧阳伯伯，你不要怪小王爷狠心，也不要怪你侄儿风流，要怪的话，就怪你自己本领太高。为什么？ 好，我说给你听。那天我们听到一男一女在说话，那个男的说，如果我杀欧阳克的事情传了出去的话，那还得了？然后那个女的说，大丈夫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你既然杀了他，就不怕别人知道。他叔父武功虽然高，我们可以躲到天涯海角，他未必都可以找得到。那女的说得好，那男的怎么说？ 后来那个男的又说，其实我心里想的是另外一件事情，我只是想拜他的叔父为师，只是他的门中规矩向来都是一脉单传。如果我不杀欧阳克的话，他就不能传我武功。好。康儿，没事。 小王爷的反应还是真够快的，可是你根本就不知道什么叫软猬甲，真是可惜。哎呀，康儿，小王爷，小王爷，身上有毒！小王爷，快拿解药解救小王爷！康儿，我的软猬甲上是没有毒的，所以不必庸人自扰。这儿自有杀他的人，我又何必伤他呢？
我动不了了。小王爷，康儿，康儿，小王爷，你抬起头来看看爹，认不认识？康儿，不知道欧阳伯伯是什么时候下的毒？我根本就没下毒。康儿，小王爷。不过他确实中了我的舌杖之毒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南溪人临死的时候曾经打了我一掌，那他的毒血势必就留在了软猬甲上。小王爷，我的毒物如无特异之处，吸毒岂不是浪得虚名吗？这就应验了你和周伯通打的那个赌。南溪人就是第一条鲨鱼，那么杨康就是第二条鲨鱼，对吗？欧阳先生，你救小儿一命，小王今生勇敢大德。你贵为王爷，竟然奴颜屈膝，求贵于人，日后登基不怕留人笑柄。起来，快起来！欧阳先生，你救小儿一命，小王今生勇敢大德。你贵为王爷，竟然奴颜屈膝，求贵于人，日后登基不怕留人笑柄。起来，快起来！欧阳先生，救人要紧，小儿知错，小王今后定然加倍赔偿。哼，杀身之恨怎么赔偿？你给我听着，你儿子的命是命，我侄儿的命也是命。哪位英雄不服，请站出来说话。快扶小王爷到临安府，请名医救治。是，小王爷，康儿，咱们走，快。康儿，老毒物下的毒，哪个名医敢管？哪个名医不要命，敢管老毒物的事情？快帮帮我呀！快帮帮我！哎呦！小心！小王爷！康儿，康儿，爹爹真的不知道该如何帮你，康儿。康儿，康儿，父王，我在这儿。康儿，康儿，康儿，你不是我爹，害死我娘，我恨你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，快走吧，快走吧！康儿，康儿，康儿，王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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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康儿，走吧，王爷。杀我侄儿，你应有此报。柯大侠，快出来吧！你不能杀他，你要是杀了他的话，你就得不到9阴真经。好，那我就再饶他一次。蓉儿，给我去背秘诀，走。蓉儿，等等，柯大侠，你不要忘了我托付给你的事儿。走。蓉儿，蓉儿，蓉儿，蓉儿。
念慈，你来了。念慈，我们一起回牛家村。念慈。 蓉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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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师傅，大师傅，大师傅，你在这儿啊！大师傅，大师傅，你这个小糊涂，我这个老糊涂，你这个小瞎子，我这个老瞎子呀！你怎么给我滚！可惜我那五位兄弟和蓉儿啊！蓉儿，大师傅，你说欧阳锋他把蓉儿带到哪儿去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可是让他带去了，就算不死也被他折磨坏了。静儿，你赶紧去救他！看来我只有一死来谢他。大师傅，你千万别这么想啊！我看不如这样吧，我去找蓉儿，你去桃花岛去请黄岛主。我怕我实在不是欧阳锋的对手啊！好。你赶紧去，好，赶快去救他！你要小心啊，大师傅。走！你要是不把乖蓉儿给我救回来，我要你的命！这，走啊！杨兄弟，你设计杀我师父，自己也中毒而死，咱们之间的恩恩怨怨。 就一笔勾销了吧。你这一生错的太多，好在上天已经惩罚你了。可我对蓉儿也错的很多，就让上天来惩罚我这愚笨之人吧。杨兄弟，如果你还念着我们有结拜之情的话，你就保佑我能找到蓉儿，保佑蓉儿平安。今生今世有再大的苦难，就让我郭靖一个人来承担吧。 蓉儿，蓉儿，你在哪儿啊？蓉儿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
托雷安达，安达，托雷安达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安达，你可想死我了！我也很想念你们呢。华筝妹子和你娘也时常挂念你，咱们一块回蒙古去吧。啊，我也很想我娘的。 安达，到家了。傅汗，金狗至今不给咱们回战书，一味的躲在城里负隅顽抗。寒冬将至，马匹的蹄铁都该换了，是不是让围城的士兵先回来？不必了，我备了5万精兵做后援，让他们抓紧攻城。攻下来以后，化了敌人的兵器，筑马蹄铁。 是。大汗，木华黎将军、托雷将军金刀驸马在帐外候命，让他们进来。大汗，我们回来了。好得很，我正盼着你们来呢。咱们先攻后私。木华黎、伯雷，这一次攻山东如何？我和四王子分路进兵，按原定计划合围潼关。只是金兵吃惯了我们的亏，这次把几10万精兵只用来守城，潼关城修的如铜墙铁壁般，急切间难以攻下。金兵竟如此胆小，这城不防不攻，用1万人做10万人的常围，分兵去打别的地方便是了。几个月后把他们脱皮了再说。托雷，你以为呢？孩儿想，金宋交兵日久，彼此交错甚多。金人若联合宋兵来攻，对我军大大的不利。不如我们先联宋，一同抗金，如何？这是上策。你修一封信给宋人的皇帝，请他们出兵抗金，平分了金国。大宋和蒙古永远互不交兵。托雷，这2年你长进很大，我常听说你打胜仗的消息，心里很高兴。多谢傅汗夸奖。郭靖，你怎么样？大汗命我去拿金国完颜洪烈的人头，但数次相见都让他逃脱了，甘受大汗责罚。小鹰长大了，终有一天会抓住狐狸的。我罚你什么呀？你来的正好，我时时记着你呢。今天咱们蒙古的土地比原来大了10倍，人口马匹多了上千倍，骑着马，日出跑到日落，几天都跑不完呐。大汗，不知大汗要这许多百姓和土地，用来做什么？一别几年，傻小子还是傻小子。以后的事，我过几天再找你谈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谁？华珍妹子，你果然回来了，我都梦见你好几回了。傻子，又回去看你娘了吗？哦，我正要回去看我娘呢。你这次活着回来，你猜是我欢喜多一点，还是你娘欢喜多一点？我想，我娘一定欢喜万分的。哦，那我就不欢喜了。你。
娘，娘，娘，静儿回来了。我儿回来了。嗯，我回来了。我儿回来了。我吃饱了。静儿，你再吃点吧。你走的时候要吃3、4盘子的肉才饱啊。是吗？你现在长大了，饭量倒小了啊。娘，你头发都白了。唉，依你说，你杨叔叔这一家真够悲惨的，全都是完颜洪烈害的。我杀段天德的时候，他亲口告诉我的。等我下次遇见完颜洪烈这狗贼，我非一刀杀了他不可。哎呦，看你出去这几年，一口一个杀呀杀的，以后你少说这些。是。要不是你这个性子，你能把那个蓉儿气走吗？哎，真是的。哎，这个草原上没有人不知道你是金刀驸马。这华筝公主怎么办呢？大汗对我们恩重如山呐，我们不能负他。蓉儿，这蓉儿，哎。娘，如果我爹爹遇到这种事情，他会怎样？哎呦，你爹他一生中甘愿自己受苦，绝不辜负别人。孩儿虽未见过爹爹，但当学爹爹为人。若蓉儿平安的话，孩儿定守旧约，与华筝成亲。若蓉儿有什么不测，孩儿定是终身不娶的。大汗口谕，金刀驸马接令。郭靖接令，赏金刀驸马1000户奴隶，100斤黄金，500头牛，2000头羊。即日与华筝公主成亲，各族诸汗闻我大汗嫁女，备礼来贺，请驸马查收。这是礼单。好，这个我收下了，请回吧。大汗既已这样，你怎么禀告啊？我见了大汗，也是这几句话。撤，郭靖！撤！郭靖，什么事儿？打猎去。打猎？这么晚了，打什么猎啊？自然是猎你了。走吧。撤！大汗，请早些歇息吧。羌敌未灭，岂能休息啊？我在等派往花剌子模的使者回来，只怕又是一场恶仗啊！妹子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郭靖哥哥，我也有话对你说。我不是大汗的女儿。什么？我们成亲之后，你就不要当我是成吉思汗的女儿。我只是郭靖的妻子。以后你要打我，要骂我，尽管打，尽管骂，不要因为我阿爸是大汗就委屈自己。华筝妹子，你待我真好，只可惜我配不上你。什么配不上啊？你是全天下最好的人，除了我阿爸之外，谁也及不上你。我的四位哥哥连你的一半都不如。今年我真的很高兴。那时候我听说你死了，我真恨不得自己也死了算了。多亏拖雷哥哥从我手里夺去了刀子，要不然我这会儿怎么能嫁给你呢？郭靖哥哥，我如果不嫁给你的话，
我宁可死了算了。你为什么叹气啊？哦，没什么。你若嫌草原不好的话，咱们一起回南方。我正想回南方去啊。就只怕阿爸阿妈舍不得我。我只是想一个人。我永远听你的。你说回南方，我一定要跟你回南方。若是他们不许的话，咱们就偷偷的走。我是说我和我娘回南方去。华珍妹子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能跟你澄清的。不是，我做错了什么？你是不是怪我没为你自杀？不是，我也不知道，但一定是我做错了什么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一定要去找她的。谁？黄姑娘吗？我委屈了她，她也不怪我，还舍命救我师父。现在被坏人捉去了，也不知道她现在是死是活。我找了她大半年，这才找到草原上来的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一定要去找她。如果找不到她的话，我也不想活了。若你找到她的话，你就不再来娶我了，是不是？不。华珍妹子，如果她安然无恙的话，我一定会回到草原来的。到那个时候，如果你还要我的话，我们就成亲，好不好，华珍？不好！你知道我永远想嫁给你的。你去找他吧，10年、20年，我都会在草原等你的。可这有什么用呢？就算我是大汗的女儿，又有什么用？就算我撕碎我自己，又有什么用？华珍，大汗点将。你看看怎么会烧成这样？大汗！大汗！那狗王莫和莫有这般快捷的王子吗？没有。有这般快捷的将军吗？没有。你们看，这是我派往花剌子模的使者的卫兵。那狗王莫和莫把我忠实的仆人怎么了？杀了他！花剌子模虽然国大兵多，难道咱们却怕了他不成吗？不怕！咱们为了一心攻打金国，才对他万分容让。博尔忽在，你跟大家说说，那狗王莫和莫是怎么对付咱们的？我们的大汗对那狗王一向礼敬有加。上次我们派商队去，那狗王把我们的货抢了，把我们的商人给杀了。这次我们派使者去修好，那狗王听了金国王子完颜洪烈的话，把我们的使者给杀了。使者卫兵杀了一半不说，还留下另一半，烧了他们的胡子给赶回来了。那完颜洪烈也在花剌子模吗？我认得他，他就在这国王旁边，不住地跟国王低声说话。真想杀了他！那金狗联合花剌子模从两边夹击我们，咱们害怕了吗？不怕！咱们大汗天下无敌，你领我们去打花剌子模，攻破他们的城池。大汗要抓住莫可莫，要抓住完颜洪烈。花剌子模号称有精兵100万，我看7、80万总是有的。咱们只有20万兵，还要留下几万打金国。15万敌他70万，你们说咱们能打胜吗？能胜。下去点兵吧。是，大汗。郭靖，大汗，你随我西征，抓住完颜洪烈和莫可莫，回来再跟我女儿成亲。大汗，我封你为纳言，统领1个万人队。可是我不会行军打仗啊。
谁生下来就会打仗？不会嘛，打几仗就会了。你从小跟着我长大，还怕带兵打仗吗？成吉思汗的女婿岂能不会打仗呢？下去点兵吧。是。够长了，念给我听。上天立朕为各族大汗，拓地万里，灭国无数。自古德业之隆，未有如朕者。朕雷霆一击，汝能当？你跟谁写信呢？成吉思汗用得着跟着狗王这么啰嗦吗？你听着，我怎么念，你怎么写。是。你要战，便作战，盖上金印，立即送出。大汗对狗王下战书：你要战，便作战。你要战，便作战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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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要战，便作战。禀报大汗，国靖来了，让他进来。是。大汗。啊，我忽然想起一件事来问你。听说南边有一种人叫做道士，能教人成仙，长生不老。到底是不是真的？修炼成仙、长生不老，我倒不知道真假。不过炼气吐纳、延年益寿倒是有的。哦，你认识这样的人吗？快去找一个人来见我。这等高人，我还是客客气气的请他来好。你说找谁？我听说天下玄门正宗是全真派，而全真派门中又以丘处机道长的武功最高，为人也最热心肠。倒是可以请得到。书记官呢？在。大汗，听清了，就这么写。是。朕有事，便即来。哼！大汗，大汗，我跟狗王这么说，对有道之士也这么说吗？要写这么长一大绝，谦恭有礼才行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下去吧，赏你5两金子。写完之后，盖上我的金印。让汉人大官刘中禄去接他。谢大汗。静儿，你也替我写封信，请丘处机道长一定要来。是，大汗。下去吧。我点兵备粮、选马检械的事，哲别和托雷自然会帮你的。行军打仗的事，多问速不台。好。
官人真不容易啊！那个真不容易啊！3位长老，你们怎么来这儿了？可以皇姑娘的消息吗？没有。哎，小人四处打寻，未得帮主的音讯啊。这几日找到蒙古，听说官人你成了亲贵大将，要领兵西征，特来相助。是啊，你们如何得知的？哎，官人写信给邱道长，武林皆知啊。听说官人成了大汗的金刀驸马，官人封了将，还要协同西征。丐帮弟子遍布天下，如果连你们都没有蓉儿的消息的话，他当真是凶多吉少啊！我们已经尽力了，找不到啊！是啊，找不到啊！哦，3位长老，里边请。好，请。哎，官人为何烦恼啊？哦，大汗命我带兵，可是我哪里又懂得什么带兵之道啊？哎，早知如此，小人应该从南方带部《孙子兵法》或是《太公韬略》来，那该多好！上边竟是写的行军打仗布阵之法呀！是啊。行军打仗布阵之法。来这儿好喝。石头无皮，人命有尽。我头发胡子都白了，这次出征未必能活着回来。我妃子昨晚跟我提起，我想着不错，今日我要立一个儿子，在以后高举我的大道。术士，傅寒，你是我的长子，你说我该立谁啊？傅寒叫术士说话，要配他做什么？我们能让这密尔起部的杂种管辖吗？傅寒从来不把我当外人，你为什么老是跟我过不去？你有什么好东西？你胜过我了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你就是地道的杂种！这样，我要和你比剑。我要是输了，我就割下大拇指；要是输了，我就倒在地上，永远不起来。不能这样！住手！你呀！你们都是我的儿子，你们在你傅寒面前，在这些王公大臣面前，像两个野蛮人一样互相扭打，还有点脸面吗？大汗，你看这事儿该怎么办？术赤是我的长子，我向来爱他、重他，以后谁也不许说他。术士本事高强，谁都知道，但他不及我三弟窝阔台仁慈，我推举窝阔台。你呢？我也推举窝阔台。傅寒，我全力辅助窝阔台三哥，他忘了的我提醒他，他睡着了我叫他起来，他出去征战，我在他身边。傅寒，攻城略地，我不如大哥；筹划谋略，我不如二哥；坚韧勇决，我更不如四弟。傅寒虽然对我抬爱，我不敢从命。你不用退让，打仗你不如他们，但你待人亲厚，将来你做了大汗，诸王诸将不会自相残杀。咱们蒙古人天下无敌，只要自己不打自己，还有什么好担心的呢？傅寒，就这么定了。今日纵饮，
庆祝此事。是。官人叫我。哦，鲁长老，这么晚了，打扰你休息了，实在抱歉。不过还有一个问题要请教长老，不知道这个字怎么念？这个字嘛，老叫花倒有点面熟。怎么读？怎么解？这个，官人把这个字写下来，待老叫花回去慢慢想，一会儿再来告诉你。鲁长老，你要想就在这里想便是，何必回去？如果你想喝酒的话，我这里也有酒的。不，一定要回去想，在官人这个帐篷里，下辈子也想不出来。好吧，这真是奇怪了。每次我问你问题，你总是要回去才可以想。那就有劳长老了。大将军，你来了。闪开！官人，你怎么到我这儿来了？小人刚刚想出。鲁长老，你既然另有师傅，为何不请出来见我？没有啊。把灯点上。不知官人到我房中有何见教啊？我刚才明明看见有一个人在你房中的。想必是小人刚才瞻的那一刻，九天玄女显灵了。九天玄女，九天玄女下凡，指点小人迷津。九天玄女下凡，指点小人迷津。九天玄女，九天玄女下凡，莫非是官人的福大，看到了九天玄女下凡？小人一直独居帐中，可什么也没看见。不必说了。金刀驸马，金刀驸马，驸马爷，不好了！大王子、二王子喝醉了酒，各带2万人马去厮杀了。快去通知大汗。大汗喝醉了酒，叫不醒啊！啊！快去请鲁长老。是。官人，鲁长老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以蛇帆阵阻隔两军，用虎翼阵为擒不服者。传令下去，整军出发。是。这是你想出来的办法？老盖回去又沾了一课，是九天玄女说的。九天玄女，这。报告大王子，东南方有一队人马向我们冲来，我要杀了察台！谁敢阻拦？报告二王子，西北方有大队人马。是谁？是帮我的还是帮术士那个杂种的？列蛇帆阵，隔开两军。快放下兵器，以免大汗责罚。这个贼男蛮子用的什么古怪阵法？列虎翼阵，为擒不服者。
大家听着，大家都是同族兄弟，不要自相残杀，再不住手，军法从事。大汗。两个混蛋，酒可请了。查克台，你若是再逞口舌之力，笑话你哥哥，我就割下你的舌头喂狗。术士，你若是再滥用兵将，肆意挑衅，我就撤你的兵权，明白了吗？是，父汗。左手和右手相斗，怎么还能握住兵器杀敌？你们都是我的儿子，我靠你们去踏破城池，攻打天下。刀枪无眼，若不是郭靖阻止，你们已经横尸马下了。父汗，孩儿酒醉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日后我再说大哥的坏话，我自己把舌头割下来谢罪。下去吧。是。郭靖，大汗，给你500两黄金，100匹好马。你替我赏给你属下的将士们吧。谢大汗。你还说你不会打仗，这一仗打得比金国中都的功劳还大。啊！敌人的城池今天打不下来，明天还可以打。我的儿子死了，怎么还能活过来？嗯。咱们今日要继续前行，15万人马远赴苦寒之地，定要擒拿狗王莫和茂回来。出发！藩镇啊，不知官人有何吩咐啊？鲁长老，老叫花这字写的不好看，官人就不必追究了。鲁长老，这蛇番虎翼2阵，乃是武穆遗书上的阵法，我不知道，鲁长老，你是从何得知的？哦，那天官人看书的时候曾经问过我。我问过你，你一定是忘了。鲁长老，这本武穆遗书，如果你想看的话，我可以借给你看就是了。官人一定是弄误会了，老叫花一辈子也做不了将军的，但小叫花子用不着看着兵书啊，要兵书没用。那你这阵法是从哪儿来的？哦，你是说这个呀？早就说过，老叫花沾了9天玄女课，神仙告诉我的。又是9天玄女。官人若真是不信，好了，你下去吧，你都把我说糊涂了。欧阳锋，蓉儿呢？哼，我正要问你呢。那小丫头在哪儿？你说什么？你是说，她还活在世上？真是上天有灵，让她可以逃脱了。你快把人给我交出来！蓉儿被你抓走，可吃了很多苦吗？你居然没有害死她，我可真要好好谢谢你了。傻小子，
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蓉儿确实在嘉兴府铁枪庙被我抓住了，可是没过2天人就跑了。啊？嗨，说他干什么？总之人跑了。对呀，蓉儿那么聪明伶俐，如果她想逃的话，一定可以逃得走的。欧阳先生，多谢你跑了这么远来告诉我这个好消息。一路辛苦，来，喝杯马奶酒，请。我是一路追他到这儿来的，快把人给我交出来。这么说，你看到蓉儿了？我要是看到她，我还找你吗？我在这儿已经观察很久了，一定是你把她藏起来了。你说什么？蓉儿藏在军中？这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你秦大汗二子布阵杀敌，如果不是这丫头指点你，凭你这傻小子有这本事吗？这倒也是啊。我在你军中当一个小卒子，我要取你性命举手之劳。只是这小丫头到现在还没现身，我觉得有点奇怪。倘若蓉儿能够现身，我自然高兴。不过，欧阳先生似乎比我还傻，你让我交出蓉儿，你说我肯不肯？你居然敢骂我傻！虽然你统领3军，武功精进，但是你在我眼中，我随时可以杀你，你服不服？我们定个约吧，你把蓉儿交出来，我保证不伤她一毫一发。如果你不交的话，我慢慢一定会找到她的。到那个时候，可别怪我不客气。不错，你现在的武功自然是比我高，可是我年纪比你小，总有一天你会年老力衰，到那个时候你就打不过我了。我杀师大仇未报，怎能再做错事？就算你对我不客气，我也不会答应你的。好，趁我尚未年老力衰，我先灭了你！哈哈哈哈哈！段志兴这老儿竟然教你一阳指了！呸！你这是什么一阳指啊？只不过会个手势而已吧？是啊，竟被这个傻子给骗了。欧阳锋，欧阳锋！傻小子，功夫还真有长进呢。欧阳先生，你武功高强，我是知道的。好，我就跟你立个约，但是不像你所说的。说，你要黄姑娘给你解释九阴真经，肯与不肯只能由她，你不能伤她毫发。她若肯解释，我倒还舍不得伤她；可她不肯解释，我就不能略施小惩吗？不许。从今以后，你落入我手中的话，我可以饶你3次不死。没什么好笑的，总有一日你会落在我手中的。我欧阳锋竟然要你这个臭小子来饶我！我们走着瞧！我非把这个小丫头从军中给逼出来不可！好，丈夫一言，快马一鞭。明日我再来访，看看是你饶了我，还是我饶了你。这个人武功之高，世所罕有，无怪乎与咱们洪老帮主齐名当世啊！官人，他说黄帮主在军中，哼，那是胡说八道。其实不然，我倒觉得他说的有些道理。这段时间恍恍惚惚的，我也总觉得蓉儿仿佛就在我身边似的。每次我遇到什么问题，总会得到一个极好的答案。只是不管我如何思念，他都不肯出来见我。官人不必烦恼，眼下一时分离，日后终能团聚啊！我辜负了他，只怕他从此不肯再见我了。
真不知我该当如何才能赎得此罪。官人累了，早些歇息吧。明儿咱们须得计个稳妥之策，防那欧阳锋再来滋扰。告辞，告辞了。蓉儿，蓉儿，你真的藏在军中吗？蓉儿，就算你不肯原谅我，让我见一面也好。蓉儿，大汗有令，右军全速前进，围了撒马尔罕城。好，我们即刻出发。真冷啊！报，驸马爷，大王子、二王子还在整兵在攻，问您何时出兵？大汗呢？大汗和三王子、四王子风雪受阻，明日才到。我看天气这么冷，什么仗也打不成了，还是等大汗到了再说吧。是。来，快，就在这儿吧！快吧！鲁长老，你这是何意啊？啊，官人，小人自己想出一条计来，不知官人瞧着是否使得？鲁长老足智多谋，说来听听。咱们在这椅子底下挖一个陷阱，再领20个兄弟负沙包在门口等候。那老贼若不来便罢。若是再来与官人啰嗦，管教他有来无回。好。傻小子！装模作样的学关老爷的吧？啊！嘿呀！我呀！拿住了！黄帮主真是料事如神呐！是啊。我说顺了嘴，应该是红帮主。对，红帮主若是在此，定然欢喜呀！是啊。不好！
欧阳先生，我想请教一个问题：你在我军中可曾见到过蓉儿？我是见到她的侧影才追过来的。真的？我相信没有这个小丫头的指使，你才想不出挖陷阱这样的诡计呢。好，这是第一次，我放你走。知道我平生最恨什么吗？我最恨落到傻瓜手里。我跟晚辈打斗，从来不带兵器。看来今后我要变一变，下次我要带着我的龙头蛇杖来。你要小心。已经攻城快10天了，就算是打中都，也用不了这么久啊！你们谁有好办法？啊，傅汗，谁也不知道撒马尔罕城这么冷啊，战士们弓弦拉不开，铁枪也舞不动，城又高又险，而那狗王只是挂着免战牌不肯出城，一味强攻，伤亡大还没有效果呀。傅汗，不如咱们回兵，明年再来。明年？这一路攻城破敌，战士的血白流了吗？沃克台，你说呢？傅汗，我军本就不善于攻城，背后还有10几万敌人增援的精兵，咱们进不得退不得呀。国靖，啊，大汗，你迟迟不肯发兵，大王子、二王子都很埋怨你，你比他们会用兵，你怎么想？大汗。我迟迟不发兵，原本是不想白白浪费士兵的生命，但是这几日我观察下来，我也想不出什么好的攻城办法。但如果我们后退的话，一定会全军覆没的。我想，当今之计恐怕只有硬攻了。我平生百战，从未碰见过这种事。咱们15万人，留下1个万人队在后方，和敌人的援兵周旋。剩下的全调上来打！别告诉我死了多少人，我要撒马尔罕城。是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哟，官人回来了。好了好了，鲁长老啊，你们这是？好了，出去吧啊！那欧阳锋已经吃过一次亏了，他狡猾得很，还会中计吗？他料想咱们换计，咱们偏偏不换。照样画葫芦，这叫虚者实之，实者虚之，啊，这次咱们不用沙包了，用冰冷的水浇它，对，外面20口大锅煮血化水，一旦它进去，咱们就冻了它吃。是，那岂不是要冻死他了？官人，你只说抓住他放他，这回他要是真的被冻死，你可就想放也放不了了。鲁长老，你说你从来不读兵书的，可是这兵法上的事情，你倒是知道的很多呀。啊，我去外面看看，雪烧化了没有？如果这个时候雪没烧化，他要真的来了，那可就大大的不妙了。傻小子，这次再有陷阱，爷爷不怕了。还有，倒水，倒水，快倒水，倒水，倒啊，倒！蓉儿，快，蓉儿，快！还往哪儿比？我既然已经说过要放他3次，我看咱们这次还是放他走吧。官人，我们费了这么大力气，好不容易把他抓住啊，这次绝不能放了他。可是我既然已经说过了，又岂能言而无信呢？来啊，把冰砸破，放他走。来喝，来喝。好。一定是蓉儿。鲁长老，无论如何我都要和蓉儿相见了。我不管你是自己想出来的办法也好，还是回去跟你的9天玄女商量也好，限你们明日午时之前给我献上一条妙计来。黄帮主又不在此，官人怎能和他相见？我不管，
明日午时如果不给我筹划妥善的话，军法处置。来啊！在。明日午时，帐下刀斧手伺候。是。好了，你们现在回去商量吧。这官人，你看，哎，走吧，咱们回去商量商量吧。哎。鲁长老，时辰已到，你的妙计可想出来了吗？官人，计是有了，只怕官人难以照计行事。只要能见到蓉儿，再难我也不会怕的。你说吧。黄帮主在那顶峰相候。好，就请3位长老跟我同去。刀斧手，有。一会儿峰顶要是没人的话，我还要砍他们头。是。就是这儿吗？啊，是，就是这儿。官人，若是危险就算了吧，看老叫花的头，总胜过丢了自己的性命啊！恭送官人上山。蓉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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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不是你想我想的苦，我才不来见你呢。蓉儿，蓉儿。哎，蓉儿，你爱叫就叫吧，反正你每天都要叫几10遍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虽然你看不见我，但是我可以天天看见你啊。啊？那你为什么不出来见我呢？你一知道我平安，就要和华珍成亲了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我真是上辈子欠你的，宁可自己难受，也不让你伤心。蓉儿。你就原谅我吧。你在桃花岛那么对我，我才不会就这么原谅你呢。你要是不原谅我的话，我就从这个雪山上跳下去。那我原谅你了。以前只知道你心里只有你师父，没有半点我的影子。后来你为了我肯饶老毒物3次不死，这样看你还是当真把我放在心上了。
你到现在才知道我的心啊！哎，蓉儿，你被老毒物抓去是怎么逃出来的呢？我把老毒物领到陆师哥的归云庄，老毒物一进去就急得呱呱叫，找不着路。后来他一把火就把庄子给烧了，幸好大家都有准备，他一路追，我一路跑，就到这儿了。蓉儿，这次你再也别离开我了，好不好？靖哥哥，我们明天再来啊！我要把九阴真经的要义全讲给你听。什么？我爹呢已经译出了真经的最后一篇，明天我讲给你听啊。好啊。太冷了，我们走吧。好。好。三位长老。黄帮主，黄帮主。三位长老。晚辈多有得罪，还望三位见谅啊！哪里？将军之命哪敢不从啊！你们三位忙是吧？靖哥哥，来，你知道吗？刚才老毒物也在秃木峰上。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这个人老奸巨猾，我也是看到他的影子才知道的。这么说，你刚才说九阴真经什么的，都是说给他听的？没错，我要让他做一辈子活神仙。哦。蓉儿，哈布斯图尔肌理同花，运气单阴，阴阳互调，掌上相克，胸中相合。不对啊，阴阳既然相克，为何又能相合呢？因为相克，所以相合。不要问了，我给你译下一句。哦，不必了，我们还是先弄明白这一句为什么有阴就得有阳呢？就像太阳照在你身上，有光就有影子啊。不对，我们又没说太阳的事儿啊。大汗点兵，蓉儿，要不我们还先下去吧？不行，欧阳锋这个人狡猾之极，只是他再聪明也找不到这儿。你先下去吧，我在这儿等你。那好，我半个时辰就回来，你要小心啊。嗯。金哥哥，等等我，我冷。点火。是。马上相克，胸中相合。哎，哎呀！啊！恭喜欧阳先生成仙！臭小子，我跟你没完！官人，这可饶了小人了吧？哪里，我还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三位才好呢。谁叫我们有这样一位刁钻古怪的帮主呢？蓉儿小心！快走！这个不知死活的老毒物，到现在还和我们捣乱。靖哥哥，这次不饶他了吧？不行啊，蓉儿，这是第3次，我们还是不能背信弃义啊。我有一个法子，既不背约，又能杀了他，给你师父报仇。蓉儿，你当真有办法了吗？我这2天朝思暮想的想要杀了这个老毒物，可是想来想去都觉得很为难。一点都不难，我们让他在这峰上喝10天10夜的西北风，到时候他肯定又冷又饿，精疲力尽。我们再让雕儿抛绳索给他，这不就饶他3次了吗？那我们等他下来的时候，我们5个人齐时动手，还不能杀了他吗？杀定然是杀得了的，只是这样未免有点胜之不武啊。靖哥哥，像他这样阴险毒辣的人，还谈什么武不武的？当时他杀你5位师傅的时候，手下留情了吗？好，那我们就这么办。陆长老，陆长老，
这是你们丐帮的人在吹号吗？哦，没有啊，刚才是我吹的，我以为是官人在营里布了人。糟了，真是大汗点兵，我们快走。出什么事了？今天我请大家一起喝酒，这就是下酒菜。我最宠爱的爱孙莫图根，刚才在应用攻城的时候被人射死了。查尔泰，你要哭你的儿子就滚出去，不许在我面前哭。东征西战几十年了，哪一次打仗不死人？蒙古人的血和泪流成了河，尸骨堆起来比山还高。我爱孙的死又算得了什么？我儿子的哭又算得了什么？孩子在战场上死了，做父亲的、做爷爷的自然伤心。难道任人宰割、饱受凌辱就不伤心了吗？蒙古人想不哭，今天还得在敕勒山下牧马。大汗，我们为你攻城略地，为你报仇雪恨，不惜肝脑涂地。大伙儿，满饮此杯，咱们再战。博尔术在，把我孙子额上的剑呈上来，剩下的烧掉吧。是。大汗，这行经文写的是什么？是大金赵王，是完颜洪烈这个奸贼。又是这个狗贼！大汗有令，任谁鼓勇先登，或生擒得完颜洪烈者，此城女子玉帛尽数赏他。金哥哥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我没事，可能是溅上别人的血了。那我帮你把甲脱了吧。不用了，蓉儿，我怕敌人晚上会来夜袭的。将军金甲夜不脱，你这个驸马倒是当得挺有诚意的。说话呀！我若是找不到你，自是终身不娶等你；如果找到了，我就和华珍成亲之后再自杀谢你。我现在心里只有2件事情搁置不下：一是要杀完颜洪烈，二是要安置好我娘。至于咱们俩，天上地下永不分离呗，有什么好说的？
靖哥哥，是我错了。我这2天一直在想攻城的事儿，没准大汗一高兴就把你给放了呢。靖哥哥，我给你哼个曲子吧。好。靖哥哥，大汗他们还没有想到攻城的办法。是啊。靖哥哥，你看。这个老毒物还真有办法呀！靖哥哥，破城之事就在今日。当真？嗯。扎了哈孙在。你的万人队要立刻割破帐篷，制成圆伞，下面要可以捆绑士兵。我限你在1个半时辰之内完成。啊？驸马爷，这天寒地冻的，若割破了帐篷，兵士们怕是一夜也活不下去啊。是。巴尔术在。你的万人队立即在北门布陈天父、地带、丰阳、云垂4镇，不要跟敌人纠缠，专管普帅捉将。是。康里托在。你的万人队在南门布陈龙飞虎翼、鸟翔蛇帆4镇，你要勒兵敌军投向天地风云4镇中，不得纠缠。是。咱们大伙2更吃饭，3更出发，4更列阵，5更破敌。是。报大汗，敌城眼下可破，金刀驸马请大汗速调兵马攻城。传令出击。是。
蓉儿，好了，你们先去吧。是。蓉儿，来，我带你去见个人。喏。当真是完颜洪烈，只可惜我没能亲手杀了你这个狗贼。起来吧，别装死了。哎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狗贼，我杀了你！靖哥哥，蓉儿，你为什么不让我杀他？你带他去见大汗，求大汗一件事情，他一定依你。我老实点！我有什么好求大汗？我只想亲手杀了这个狗贼。靖哥哥，蓉儿。你可以去求大汗解除你和华珍的婚约。对啊，还是你聪明，蓉儿。各位长老，蓉儿，你们在这儿等我，我带他去见大汗。走。郭靖。是你义弟的养父，你想怎么样啊？你少废话！我们郭杨两家家破人亡，全是因你而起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郭靖，你要是英雄好汉，就一掌打死我，千万别让我去见铁木真，也算我照顾你义弟10几年的微末之恩呢！啊！你少废话！郭靖，你相助成吉思汗，你是蒙古人还是汉人？说！你们金人欺凌大宋，又挑拨蒙古人自相残杀，于公于私，我都是应该将你拿下的。可笑之极！恃强凌弱，独霸天下，谁人不是如此？你们宋人强大时，难道不是也时时欺凌我们吗？你以为铁木真灭了大金就会停手吗？错了，他下一步就是饮马长江，一统天下。我要见铁木真。他睡着了，铁木真也有睡着的这一天。跪下！跪下！